是一种简易常见音效。多观点，先乘1。开头，你好声，惊讶声，经济查验，字幕放大，海报消息出现，字幕跳出，打出提示声，讲脏话，等消音，游戏类，打字出声，悬疑声，终于当当当，专业类，键盘打字长音效，划重点，咚咚咚咚，空气安静，尴尬。如果想要知道更多音效的使用的话，底下留言音效，我们就把懒人包送给你哦。 1、2、3，专业类，键盘打字声。